完了，完了，我要去把火焰机了，完了。哎、欸，哦，干嘛？这部影片好看了，干！各位观众。来吧 ，AJ， 来看见证，应该不会啊 ，AJ， 我觉得不会。这该我赢一把了啦。对，我赢了一年了，该你赢。好啦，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陈瑜，我是 AJ。对，然后今天这一单的话，我们是自己买了各一盒，是，没错，靠过来，感谢靠过来，感谢靠过来，谢谢靠过来，靠过来我大哥，靠过来我大哥，谁跟靠过来干？过节我也不能怎么样啊，就是跟我干。对，然后靠过来也送我们两盒，对，大家打桌游啊，欢迎可以去靠过来，每周五可以喝酒哦。欢迎，你现在是正式游吗？五月啊，五、哦、月开始。五月开始，每个礼拜五晚上，晚上，所以是成人趴，成人趴，差点成人趴，差点成人趴，所以会有，不会啊？哦，好吧，喝酒玩桌游，喝酒玩桌游，玩完桌游再喝酒，再喝酒，再喝。好，我们来看那这次的最大奖的话，其实因为它每一盒都会有一张 SR， 最大奖应该是三神鸟，火焰鸟，对，火焰鸟的意图，对。应该啦，我没有很确定。全图人物我不确定，对，会不会更好的？来看一下哈，啊，如果有好牌就对这边。好，嘿，没大事，没大事。但是因为这次抽基本上不会亏，我觉得你抽到就算其他的好也是可以用的。我上次抽到闪电鸟跟雷蒙，哎、欸。闪电鸟、欸，普通的啦。哦，普通的正常的闪电鸟。正常的闪电鸟。那闪电鸟的话是适合那个可以放三仓用的、欸，对，因为你一个你可以拿来打那个、啊、一颗豆就可以打啊。它就对上对方场上几张 V， 然后就扣几颗，捡几颗能量，然后一打一百七就是针对无极泰纳。无极泰纳。哎、欸，无极泰纳变弱怎么办？那我们再出一张可以克制他的牌吧。对，有够几掰的。这里有抽到一张圈的卡是藤树，它的效果是从自己牌库选最多三张连击基础宝可梦放进备战区哦，拿牌用的。然后我这里抽到一个加列尔的死神版，当这个宝可梦在战斗场上受到对手的 VMAX 招式伤害时，将与受到伤害相同数值的伤害指数放置于使用招式宝可梦哦，就是同样的招式回去这样，同样的血。普通火焰鸟，哎、欸，干在你这普通版。哎、欸、哎、欸，普通版你要、啊？普通版，这是现在二系超梦必配的啊！它主要是它每回合可以把那个气牌队二能吃到对对对，然后就可以开始转了。然后他打的斜线也不错，他打190。那个直接气绝那一招是谁的？那个那个什么月衣不居叉啊？对，哎、嗯欸，是 TT 还是我有忘记了？我有忘记了，热色丢后面好了。看一下，哎、欸，闪电鸟，闪电，闪电，哇，哇，这个好明显哦！如果它好，我真的会干翻。就是没那么容易，直接看，哎、欸，看那个独角虫很可爱。我跟你讲，这个超屌，这个屌好不好？这个大阵风很屌啊，身上有特能直接气绝你。对啊，凶到不行，妈嘞，凶到不行，连击熊盖上去插你，真的。这有立花的信念，看一下。自己的一级宝可梦使用招式，对对手的宝可梦造成伤害，一对手获得奖励卡每一张加20哦，乘上去的，最最多加100，微妙。我上次说，哎、欸，他有点香，结果他是男的，他是男的。然后是再针对一次无极泰纳，就是你抽三张、哦哦，然后对方要把他的宝可梦丢到剩三张。这个有过几掰？哎、欸，我抽到那个 V base 了，雷鸟龙。上次我开的时候有开到。哎、欸，干嘛、啊、干嘛？啊，你我加500，你帮我吹。吹喇叭，对，然后加500的吹喇叭嘛，三股回喇叭，我觉得、欸、我也抽到了，那我也加500，那我们互相抵消，是不是？互吹，互吹，看老爹演得很好哎、欸，那个只有他能这样演，对，只能他对小猪这样讲而已。这一张三个回音喇叭真的很屌，因为我觉得三仓的话我就会放，因为我们觉得三仓实在太强了，所以我们决定再把它变得更强。对，不懂 PDCG 的官方在想什么，但是三仓确实因为这样变得更强。你被打下去了没关系，我他妈把你再拉回来啊！你把手牌弃掉没关系，我再拉，我有几张就拉几次，干好爽啊！
哎、欸，火焰鸡，火焰鸡 V， 如果你抽到意图的有价哦。他那次这一张意图蛮特别的，所以但这是普通版啊。对，这是普通版。对，他的意图是蛮特别的。对，很好看，风格比较不一样。这次的意图都出的蛮好的、嗯，希望来一张意图，拜托。我们会不会适合都很烂？金能量好像也很贵。金能量是不 是这个有金能量？我有点不确定。干嘛你哦，没事，干雷鸟龙，操你妈！咪什么咪啦？咪一下，咪一下，咪一下不行。不行不行。没大，哎、欸、哎、欸，你火焰鸡 V Max 在我这。哎、欸、哦，对，那 V Max， 我跟他是 V。V Max 火焰鸡，我看一下，之前没有抽到过。哦，好帅哦，其实蛮帅的。这只我觉得还不错啊，而且它的能量需求用那个焊接弓很好处理，很好处理。第一招紧抓，在下个对手回合收到这个招式宝可梦无法撤退。然后第二个极具火焰打130。最多选择两只自己的非常宝可梦连级的，从自己弃牌区付给那些宝可梦各一张能量卡哦，铺能量用。而且它这个能量是不是没指定啊？对他们也说基本能量，对不对？那这样是不是可以铺连级能量？应该可以哦，如果没指定能量的话。哎、欸、看，哎、欸、真的，雷鸟龙，等下你的是 S R 的雷鸟龙哎，对 S R 的哭啊！其实我帮你查有没有价。我顺便帮你。我的 SR 没了，你的 SR 没了，我的火焰鸟 SR 的梦。你说查一般的火焰鸟吗？没有，帮你看一下哈，说明有价啊，开玩笑啊，70块，哈哈哈哈哈。我是不信它能有价、啊，70块火焰鸟。我要普的火焰鸟应该是几百吧 ？V 火焰鸟，对啊，都是意图的啊，100，意图2000到4000，对啊，意图，我的天哪、啊！马上抽到 V Max， 哇，雷鸟龙，你好幸运哦！我好幸运、哦，好好，这有雷鸟了，我还有，注意注意，哇，哎、欸，干，干你娘，雷鸟龙兄弟，雷鸟龙 S 啊，干起来，我们是雷鸟兄弟，哎、欸，这个呆呆王 V Max， 哦，呆呆王这次可玩哦。呆呆王是有搞头的，因为联盟就有考虑呆呆王，因为他的无极泰拉被 debuff 太多了。我抽到了极冻鸟 V， 这样也还不错啊。效果是如果自己哦弃二抽一，嗯，对，弃二抽一，干雷鸟龙 V， 哇，你好，你好，普通的雷鸟龙 des， 加五台是不是有78、78项？快点给我一张火焰鸟，你应该也是会再来一张雷鸟龙。没有没有没有，我雷鸟龙已经有了，我已经有一组了。我们这一盒抽的其实蛮烂的。对啊。哦，火焰鸡 V， 操你妈！又一张火焰鸡 V， 好、哦，我要中风了。标志，你是不是帮我拿的不太好？这个算你的锅、哦。我也就进四盒而已。我给你硬要靠过来进四盒。哇 ，GG 没有，哇，哭了哭了。这个影片不好看，难看。帮我开吧。哎、欸，呆呆王 V， 呆呆王 V 很特别。你刚有抽到 V 吗？我现在是可以弃绝的。对，他第二招破灭一言，下个对手回合受到这个招式伤害的，他直接被弃绝。啊，对对。所以应该可以用召唤可以抵掉。他就跟那个一样嘛，鬼术 TT。可是他一样。所以这时候你就可以让他不能使用圈了。嗯，对对。就可以暂时压制他这样，但他这个没有办法控制对方的圈，对他不行，可是有牌可以，对，有牌直接可以控制对方不能下圈呢。这次的牌张是不是比较少？因为他就只有一个卡池，对，应该是。我们走运，我们什么垃圾都没有，完了，完了，火焰鸡了，完了。哎，哦，干嘛？这部影片好看了，干。各位观众，火焰鸟 SR 为什么不是？干、哦、这部影片好看，哦，干超好看，超好看，我看不下去了。他预祝他剩下800块卖你、哎不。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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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200块我收。不行，干为什么？哎、欸欸，而且是火焰鸟哎、欸，你为什么要害我？你说说服你买一个，我的心情崩坏了，我受不了了。我刚看。哦，我跟你讲，哦，这部影片好看了，看这部影片高潮就在这边，不好看，对，烂片，大家可以按喜欢，大家按不喜欢，很扯哎、欸，真的很扯，这个很扯，而且我跟你们讲，
之前我们选盒是怎么选？是你先选对不对？对。然后这次 AJ 说不行，先给你选。我说好，我就选。事前还确认说这两个是你的哈，这两个是我的哈，没有，这两个是对的，是我的。没有，这两个是我的。我刚感觉到我搞错了。好，对，如果刚刚我说我也不记得，你就会拿走那两盒。对。火焰鸟就不在我身上了。我的火焰鸟又擦身而过，我再也不要跟你开盒了。而且你知道是怎么擦身而过吗？是这样，那从你旁边飞过去，你就是小智遇到凤凰，你知道吗？我不想再跟你开盒。没有，干，真的是痛的。说不定家里有一张。妈，拿那么多火焰鸟，那么好看就不会3000块了。知道自己，我要笑死。没有了 ，AJ。没有，那人家就那个人物全图，所以啊，人物全图很棒啊，很赞，呆呆王 VMAX， 我很快乐，我不你知道开放总是几家欢乐几家愁，欢乐方。而且他现在超一族，他现在只是开开然后看一下分类一下而已，他完全没有任何期待。如果等一下开火焰鸟，你是不是也会开心？不然嘞，对吗？我现在先让你失落，等一下火焰鸟就来了。没有，火焰鸡皮吓我一跳。我要因为这个火焰鸟去组一副牌，你把它去卖了吧。啊，好像也是哈。火焰鸟打什么？二超梦的。好，拿去卖了，拿去卖，怕之后降价，先拿去卖。干嘛挑子？干嘛？你笑什么？你笑什么？干，又一只雷那个。啊，你 SR 出了吗？雷鸟龙。啊，你 SR 出了吗？我 SR 还没出。还没，还好，喜欢。这要有信心。好哭了，他真的会崩，他真的会崩溃，他被我摧残，他从第一次跟我开就摧残到现在。我从以前到现在，我只有歪过一次而已，就只有一次我没有抽到，他也没有抽到，其他次都有。还有一半 AJ， 还有一半。我的 SR 还有机会。你的 SR 还有机会的。你忘了你的理论了吗？到时再定。算了，他 SR 出了，你 SR 出什么？呆呆王的 SR。我要死了。我帮你确认一下。我受不了。你说明报配比，说明报配比。我受不了了，这游戏我玩不下去了。对，你好龙逼。剩下卖你200。不行，你要抽掉。我最后两包 ，AJ， 你觉得你还有吗？没了。好了，我应该也没了。我还要什么？对不起，我还想求什么？太爽了 ！OK， 开完了。太难受了。这一期可以卡了。他应该拍不到什么东西了。干！我真他妈的也开一张，我跟你讲。普通的火焰鸟，你刚刚吓到，因为你知道，他刚刚晃，就跟魔术师手法一样，他刚刚晃啊，有跟我刚刚翅膀，然后我想说，哇靠，真的假的？你帮我配比，总之我用200买下来，可是我刚刚用200买下来，那盒应该是划算的。就加这张的话，应该是划算的。你有两只火焰鸟，好棒哦，不错啊。AJ 他想哭哎。好想死哦！每次开盒 AJ 都会很想死。不然下次这样，下次你跟他说你想定，不要我讲。不要，怎么样都不会赢。不会。不然下次雕子帮你选。你开输我他负责这样。好。你开输我他就买下来。爆配率吗？多一张、欸？没有啦。没有啦，没有啦。V 而已嘛。好吧，最后一张 SR 了。我觉得你有信心，这样很好。没有，我没有信心，我在催眠自己，我在催眠我自己。我不会，没有翅膀，我不会被吓到。他很急吧？刚刚火焰鸟，我真的以为哇，玩不下去了。这个人面如死灰，什么烂游戏？哇，你现在就是你硬糖也黑黑的。娇子笑得很开心，他觉得很精彩。好气、啊、不会啦，我觉得就是今天整体来说，这部影片还不错。关我屁事啊！就是我的，没有啦，我讲一下嘛，关我屁事啊！不要这么凶嘛，大家开
大家都是 PTCG 的好玩家。没有没有没有，当初也是我推坑你进来。没有，对，是不是开心？不开心不开心不开心。真的，我们打 PTCG 到现在，我们也没打出一个好成绩。对啊，然后就会玩，然后算是有也算是有在钻研的，但就很烂。然后可是我们私底下打的时候，好像又还好。没有，我们就烂。对啊，对，我们就烂，我们连乌鸦头头都不知道怎么玩，真的。上次很好笑，上次我组一副乌鸦头头，原本要打老爹杯，因为想说，组一副来玩好了，都击败别人，因为三枪被他 ban 这样。然后后来我就玩了一下，这就想说，看我在干嘛，然后怎么都不会转。然后后来我给 AJ 试，然后 AJ 做了很多事情，然后感觉也是什么事都没做。然后我们就想说，干。好啦，是我们不会玩乌鸦头头，不是乌鸦头头不好玩，是我们烂。我今天就把这一张火焰鸟卖掉，直接赚，哇，我赚两盒的钱，好棒哦，赚回来耶！ Yeah! 好啦，希望大家今天看得开心，好崩溃啊，好棒。好啊，各位观众，如果喜欢今天影片，欢迎在下方的订阅喜欢，那记得去订阅 AJ 的频道，不用。都无所谓，是不是？无所谓。好啊，这个工商影片记得可以看。啊，对，可以看一下。然后可以去按赞我们两个的粉丝团，中软 Instagram。好啊，各位观众，那我们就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拜拜。